全澳警报 ！COS 超市紧急召回2款自有品牌花生酱产品，因检测出致命黄曲霉毒素污染。涉事产品为 COS Moot HP Nut Butter 1000克装和 COS Crunchy Peanut ETB Butter 1 kg 装，生产批次为2025年5月1日至6月30日期间销售，保质期标注2027年2月5日，线上线下售价均为 6.5 澳元。黄曲霉毒素是世界卫生组织认定的一类致癌物，毒性极强，是氰化钾的10倍砒霜的68倍，摄入量超过每公斤1毫克便会诱发癌症，相当于1吨粮食中仅含微量毒素。急性摄入可引发肝炎或死亡，慢性摄入则导致肝癌、骨癌等多种癌症。澳大利亚新西兰食品标准局 FSANZ 警告消费者立即停止食用，并将产品退回任意 COS 门店获取全额退款。线上请联系客服专线180-0455-400。此前澳大利亚曾因类似毒素问题召回进口坚果。COS 对造成不便致歉并强调安全优先，快检查家中产品，仍其涉事批次，以保健康。